好了吗？四十三页的部分，那我们要看一下呢，就是要请你们帮我备注的地方。第一个，我们这课在上的东西叫什么？很难的，叫做被动。那被动呢，它的基本款一定要有一个两个东西。第一个是什么？啊 ？be 动词。对。第二个一定要有 ing 吗？对，它一定是 PP， 对不对？所以基本款呢，这个就是 be 动词加上 PP， 表示一个被动。这是课本的四十三页。好，可是因为我们的 be 动词就是以课本它把它分成三大类，其实也跟我们上一课学到的附加问句刚好一样，是这三大类。你的 be 动词的第一种，好了没？第一个呢，先帮我写个 is， am， are。然后中间一杠，因为上面的叫现在式，那过去式嘞 ，was 跟 were， 对。可是你的 be 动词除了这个之外，重点你的时态就是在 be 动词加上你的 PP， 这样就表示被动。所以 is am are 是现在被怎么样 ，was were 呢是过去被怎么样。所以你的 be 动词的中文一定要记住，它就翻成被。可是如果变成否定怎么办？在这里啊，否定就加什么就好了，一撇 t 就好了嘛。那这个 by 什么人呢？哎，把这个 by 写个加受格。所谓的受格呢，就是不能 by I， 你要变成 by me。男生的他嘞 ，by him； 女生的他嘞 ，by her； 我们嘞 ，us。那被动物的畜生的 it 要不要那个 s？ 不用。对， it 本身就是主格，也是受格，所以不要再一撇 s， 也不要再 s 咯，都没有咯，就这样子啊。当然还有啦，你就记得基本上 by 的后面是加一个受格，这个要先知道，好了没？好了，我们就往下看。来，先让你们先写，我们等一下再来改。看一下答案对不对？不对的话就自己改就好了。来看第一题，第一题呢要请你帮我圈那个 Christmas， 请问圣诞节几个？一个的 be 动词。对，没错，就是意思。可是 celebrate 这个字怎么变成 PP？ 加 D 就好了。对，那念的时候呢，念 celebrated。好，然后念一遍给你听哦。Christmas is celebrated in Australia during summer. 那这一题为什么不能用 was？ 是因为它是讲 during summer， 这是一个事实，事实不变的真理，习惯我们都是用现在简单式。好，第二题，请你圈 last year， 去年咯 ，last year 咯。所以看到 last year 的时候，你的 be 动词就不可能用 is am are， 要用什么 ？was 跟 were。可是 the sweater 只有一件。Two。The sweater was made by my grandmother last year. 对，第二个重点的时态不在于 PP， 在于你的 be 动词。所以第二题的主词是 the sweater， 所以因为这样你要用的是 was， 就是被我阿嬷制造的，制作的，或者是可能是因为 make 这个字有很多意思啊，泡茶啦、冲咖啡啦都有很多，它有非常多的意思。好，来第三题圈 ago， 好啦，把 ago 圈起来。那因为看到 ago 呢，第一个你就要变成过去式，第二个 Frank 只有一个人，所以第三题我让他念一遍。Frank was invited to the party 2 days ago。所以记得哦 ，invited to 这个 to 是不能省的哦。这是你的第三题，再来再翻到下一页。下一页的部分呢，就句子比较多，它是整个句子了。好，来第四题，圈 this morning。你觉得 this morning 是过去、现在还是未来？过去式，所以变成主词是 the report， 动词嘞 was。好 ，do did the report was done quickly this morning。看到哈，所以 do did done 嘛，所以你的 be 动词后面接的就是一个 PP， 那记得用的是 done。那为什么用的是 ly？ 把 quickly 往这个字画，我们副词修饰的是动作，所以呢，那个 do quickly 就是修饰它很快的完成。那为什么用 this morning？ 因为 this morning 讲这句话大概都过了，所以我们就用过去式。好，再来第五题就不一样喽。第五题是 every Sunday， 这是他平常的习惯。平常的习惯呢，我们就用现在简单式就好了。Five.
Our dinner is prepared by my father every Sunday. 所以记得啊，因为 every Sunday 是平常的习惯，所以第一个 our dinner 只有一个，所以没有意思。然后 be 动词再加上 PP， 所以表示被动。记得要用 is 的原因是因为它是现在简单式，这是一个平常的习惯。好，这是第一种，就是简单式，过去简单跟现在简单，所以就 is them now was were。第二种呢，跟我们上一课学到的附加问句一样，第二种呢要帮我写个 be。这里我拉出来先哦，这种叫做有意义的助动词。什么叫有意义的助动词？就像中文翻得出来的。譬如说，好啦，你们学过的助动词其实不少，它的中文都翻得出来。譬如说，第一个，它帮你给你的部分，这叫有意义哦。那我偷懒，我写 aux， 就是助动词。只是我们的助动一定要接什么？原动，助动接原动。所以我们要知道的是，第一个 will 叫做将要 ，can 叫做。可以 ，should 叫做，好，应该好，少了一个，帮我写上去，叫做 must 嘞，必须好，也因为这样，荧光笔准备好了，你的荧光笔重点不在于这些助动词，因为助动接原动嘛，所以第一个帮我把这个 be 圈起来，所以 can be should be must be will be。可是这个 be 呢，一定要记住它的中文。如果真的要中文去翻译的话，它就是被。所以 will be 怎么翻？即将被 ，can be 可以被 ，shouldn't be 不应该被 ，must be 必定被或是一定被也可以。所以记住它的后面一定要原形动词，好了吗？好了的话，我们就往下看喽。所以第一个呢，一样，第一题 ，the basketball， 重点是 on September 25吗？这里怎么念？写上去，写个 th 在右上角，因为它是九月的第二十五天，所以它不能念 25， 它要念 25。好，所以 the basketball game， 因为还没举办嘛，所以第一个用 will， 第二个 be， 好，再来 hold 的 PP 叫做。Held， 对哦，所以要小心哦，它不能用 hold 哦。One， the basketball game will be held on September 25th。首先啊，念 25th。再来第二题 ，the card， 这张卡片应该用英文背写，应该背，所以第一个叫做 should， 再来背 be， 那再来就要判断 write， wrote， written， 对啊，两个 t 哦。Two。The card should be written in English. Should be 就是应该背。好，再来第三题在上面。那第三题它的意思是说，这部电影呢可以在镇上的每一间戏院被看到。好，来可以被叫做可以 can 被 be 好，所以主词。The movie 动词 can be seen 对了 see so seen 嘛 Three. The movie can be seen at every theater in town 所以记得哦用的是 S-E-N 因为它用 PP 再来第四题宠物呢它必须被留在餐厅的外面必须被那这个字因为它的 pet 呢并没有限定哪里的所以你单独因为它加了 s 了嘛所以有没有了就没有关系了所以 pets 再来必须被 must be 可是 leave 的过去分词叫做 4 pets must be left outside the restaurant 所以记得哦它变成 left leave 的过去分词叫做 left 好这是第二类就是有意义的助动词可是它跟附加问句不一样，是因为附加问句有第三大类是一般动词啦。那这一课学到的呢，是我要写连之后的一起上。第三类的呢，刚刚 A 是现在简单式跟过去简单式 ，B 是有意义的助动词 ，C 呢帮我写个完成式，它叫完成式的被动。那完成式的基本款，我们本来第一课学到的应该是什么 ？Have has 加。PP 嘛，所以第一个可以是 have， 第二个可以是 has， 可是要请你写第三个，我打个星号哦，因为这个叫现在完成式，那过去完成式只要把 have has 变成另外一个字就变过去了 ，had， 对，可是因为呢，这个的完成式 have has had 只要翻成已经或曾经的时候，后面一定接 PP， 那 have has had 的 PP
又要 be 动词，所以只有一个字，对，叫做 be been。最后再加上你的 PP， 所以呢，已经被或者是曾经被，那个被就叫做 been， 就叫做 been 哦。可是呢，最后好啦，好，我把这个先上完好了。所以那个已经背啦，曾经背啦，那个 been 不要忘记就好。好，来第一题我要复习的是一个，我们一直每次都是鬼打墙的 since 前面接 ，pp since 后面接 ed， 对，所以请你写上去 since 前面接 pp， since 后面接 ed， 这是第二个唯二你们国中学到时态不一致的。其中的一个就是那个会嘛。当我昨天到家的时候，妈妈正在煮晚餐，回来刚 home， mom was cooking dinner。所以那个时候呢，你不会两个都用过去式，也不会两个都是近义式，这是第二个时态。好，所以 the horses 这些马呢，从2006年开始就已经被，所以把这个 since 放这个字化，因为你一定要 have 加 pp 嘛。可是 horses 呢是复数，所以是 has 还是 have？ Have。是哦，那你加 s 就是一个人做动作找超人哦。可是 horses 是复数啊，对，所以要用什么 have 吧。好，再来 be， be， 再来饲养这个字 raise 的过去分词，如果不知道加什么，大概一定对 ed， 对，所以整句我让他念一遍可以。One， these horses have been raised by Mr. Chen since 2006。好啦，这是 since。第二个呢，最常考的是那个 for， 那 for 一定是从以前持续到现在为止，所以 for 3 minutes 是刚刚到现在为止已经3分钟了，所以那个 the chicken 是鸡还是鸡肉？鸡肉会被炸嘛，所以炸鸡啊。那既然是鸡肉，好，来帮我写一下哦，鸡肉它是不可数。既然不可数，请问你要用哪一个？是 have 还是 has？ Has， 所以变成整句，然后你也变可以听。Two， the chicken has been fried for 3 minutes。OK 啦，可是这里没写到的下一个，请你抄在旁边。如果今天它是进行式，进行式的被动，你帮我写个意思 ，am， are。可是因为它要正在背，对不对？所以它后面的这个 be 动词长的样子有一点点小小的跟这后面不一样，它变成什么 ？be， 然后嘞 ，ing， 对了，因为你要进行式嘛，所以一定要 ing， 再加上你的 pp， 这个就是现在正在背。所以你的背只要真的有个背，不要忘记都要有 be 动词。好了的话，我们就看下一页，有一页要请你主动变被动，被动变主动的地方，在你的49页，好吗？就是要请你把主动句跟被动句互换。那你看哦，第一个，这是老鼠跟猫，它的角色互换的。来，比如说第一句，来，荧光笔先画一下。第一个呢，请你画 caught。第二个，请你画 kept。第三，请你画 didn't close。第四个 was tied， 好，这四个一起画，看得出我画了吗？颜色你们这边应该看得很清楚。那因为呢，主动跟被动差在哪里？记住，被动的基本款一定要有什么？刚刚你们一直写到了 be 动词，然后嘞加 pp， 所以我的主动有没有 be 动词？简单来说，主动跟被动差在哪？有 be 动词加 pp 的是被动，没有 be 动词的叫主动。所以第一句看清楚咯，有看到吗？好，来，所以 last night I called the mouse 变成 last night I was， 好嘞 caught， 对，我被这只猫给抓住了。所以原本的 caught 你多了一个 was 就变成被动，好啦。再来第二个 I kept him in the cage 表示我被他关到笼子里面去了，所以 kept 是过去式，就把它变成过去式的 be 动词，再加上 pp， 所以第二句就变成 I was， 好嘞 ，keep 的三态 keep kept kept 嘛，对啊，就一样啊，我只是多一个 be 动词就变被动了，好没？可是第三句就不一样喽，第三句刚刚你画的是 didn't close the door，
didn't close the door. 所以我发现那个笼子的门没有被关起来。所以你的 didn't 就要变成什么？才会变被动？对，变成 was。可是因为它是三格，既然是三格，我就不要缩写，所以变成被动嘛，一定要 be 动词。所以第一个是 was， 第二个是 not， 然后 close 要变成 pp，closed。对了，所以我发现那个门没有被关起来。好，最后一个仔细看，最后一个你刚刚画的是 I was tied up， 是我被绑起来。那因为被动要变主动，所以你只要把被动把 be 动词删掉就好了。所以本来的 I was tied up 那个 was 就不要了。所以变成 to， 然后咧 tie up， 错，所以 to 后面接原形嘛，所以就把那个 tie 的那个 ed 去掉，这样就对了。这样被动变主动，主动变被动，可以咯。好，就到。